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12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中度风台梅花暴风圈渐渐影响到台湾的北部加东北部海面，气象局表示可能要等到拜三这风雨才会较点。主席执行长讲话，伊表时阵有受到政府的主动，连黄珊珊也出面讲有受政府的阻碍。不过，但是中北会讲绝对无可能启动疫苗。中国军机将扰乱的台湾行为，搁再无停止，将派出2架无人机，甚至飞过海峡边线，甚至有无人军机具备引导飞弹攻击能力。中度风台梅花的暴风圈渐渐影响到台湾北部甲东北部的海面路。这气象局表示讲，虽然这暴风圈无直接影响到台湾陆地，不过外围环流会早正大风雨来到台湾，可能要等到拜三过后，这风雨才较休。一阵的海涌，海巡人员赶紧伫花莲七星潭海边游防守线，搁加强巡逻，严防民众进入海部看海涌。因为中度风台梅花的中心伫台北正东边海面上，向北平线，气象局继续针对东北部海边、北部海边发布海上警报。这个台风在明天北上了之后，未来会逐步的加速，在14号前后朝中国华中的沿岸接近。因此，在明天的下半天之后，其实这个台风就有逐渐远离台湾的趋势。气象局表示，要等到13暗时，梅花风台才会加速离开。虽然这摆暴风圈无直接侵袭台湾陆地，不过伊外围环流依然为台湾带来真济雨量。根据气象局观测，为11分点到12下晡4点40分，新北市乌来雨量已经超过440毫米，桃园福兴区也有337毫米，宜兰太平山新竹尖石乡也有284甲247毫米。有我这摆落雨会继续到13。未来24小时，整个预估的降雨应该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地区特别是在苗栗以北的一些山区当然不排除还是会有这个局部的这个豪雨到大豪雨以上的一个降雨出现嘉新兴表示，梅花风台慢慢脱离北部海峡，拜三开始北台湾落雨转雨，拜四甲拜六各地天气都会恢复稳定，大部分是好天侪云。另外，轻度风台莫波因为离台湾真远，未来所在方向也会有开距离，基本上对台湾无影响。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中度风台梅花影响到北部真济所在，雨势落甲真粗。伫新北市有来信县里，就这水崩山的红色警戒，当地12号已经成特例啊。另外，昨伫新北市三峡的这个大坝溪，这溪水是真错流，山里伫咧做大水，大水汹汹来到位，民众伫咧溪边烘肉物件，煞拢袂复修，拢去互大水冲了了。提醒民众讲，这风台天唔通拍拍走，踮伫厝里上安全。我们先上去，不要再下来搬，你这样子来不及了。外口雨一直落土沙水，往水尾冲洗，溪边有民众烘肉烘到一半，一直拢无上岸。你们这样子危险，不要了，危险，真的人命比较要紧。烘肉用区全冲走去，就连布棚规个也挽起来，假是有人冒险，想要去将物件捡起来。8月中秋连假，这后一天11早起11点多，真侪人到新北市大坝溪元用国耍水烘肉，但过受到梅花风台影响，突然落起大雨，无到5分钟，溪水涨起来，水流变得错流，影片佫较出现红十字会工作人员身影，所以风急期风台天主办溪边烘肉。当时我们为什么会最后的画面是完全让所有的民众已经安全上到阶梯的时候，才拍摄那个画面，可能造成一些社会上的误解，是我们在办这个烤肉的活动。环保自强烘肉，强调这个职工迄天是伫附近驻点介护协助替代民众，只是新会协助救灾单位发现情况无啥着，安怎无及时疏散？因讲大水来得紧，加上外地无公权力，这会当就先看到。面对溪水涨起来，都一寡警讯要特别注意咧。在上游有没有乌云密布的状况？这时候就是一个警讯。只要伫水头开始出现真侪乌云，也是溪水插到茶几、往下骹楼顶顶，拢可能是大水来袭进前的现象。新北消防局强调，除了注意溪水涨起来警讯上重要，也是爱细致选择耍水的场所。记者综合报道。
受到梅花风台影响，伫新德县尖石乡山区的车路，真侪所在拢崩塌，甚至有的所在伫土石啊放落来，甲这车路塌掉的。也透早公所随派人来处理，希望会当赶紧恢复交通。车驶到一半，头前汹涌出现规片土石，甲道路拢冻掉的啊！新德县尖石乡山区道路受到梅花风台大水雨影响，造成土石松软，影响到当地民众交通出入。还在丢这石头，来，再，跑！每次下雨几乎都会崩啊，小朋友上课啊，还是居民要出入都相当的麻烦。乡长表示，尖石对10日开始，山区道路就传出灾情，其中玉峰村石蕊道路7.5公里的所在，嘛因为风台雨，目前无法度通行。那因为昨天下雨到早上呢，从轩然诺台风就持续坍方到现在，慢慢比较越来越严重。那我们也增派了机具，待会就到现场来加速抢通的一个动作。考量到天气加时间危险，乡公所对昨暝就封闭这个路段。12日一透早调派机具来到现场清理，希望量早抢通。记者刘君豪新德报道。受到梅花风台外围环流影响，屏东沿海这2天可能会出现6级以上的大风，也或者海涌也有1公尺半以上。东流线除了公船以外，其他业者拢宣布拜1、拜2无要开船，也因为这帮公船早起7点就要登东港路，有游客透早5点就来排队。那这船是无多开念旧乡的热气球活动，也拢宣布拜1、拜2活动取消。为小琉球驶出来公船，豆豆挖进东港码头。虽然时间才早起尔，不过这算是12唯一的一帮船。受到风台的影响，沿海风影变大，东港小琉球往回船帮全部停驶。敢若有公船因为要去高雄修理，7点为小琉球开出唯一的一帮，有人烦恼坐袂到，所以5点5就来排队。不过也是有40-50人坐不到。那时候10几个吧，10来个。今天是最后一班船回来啊。其他民营的船都停航，大概16个啊，4个伫遐，4个人还在那边。为什么不回来？他们还要住，那边那边哦，无啥风景啊。东港码头头前提早结束行程的游客，咱要坐车回乡。为了安全，航运业者拢宣布12甲13暂停开船，14才会阁驶。也若屏东沿海早起的涌，已经有甲1公尺半遐尔悬，公船驶转来的时阵，嘛会降低转速，确保航行稳定。平常时都900有嘛，今天回来就让稍微大一点，1.5米，我就转速我就开那个1800而已，那都很稳啦。受到风台影响的，毋若是船帮尔，高雄9月份举行的热气球活动，美丽热气球都掀越世界各地美景，真做真受欢迎的景点。不过因为这2天天气无稳定，上大阵风超过飞行安全的标准，高雄市观光局宣布。12、13的活动全部取消，已经买票的民众会当专家退钱。记者综合报道。咱做伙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增加25346个本土病例，这中重症有44人，死亡个案有28人。指挥中心也讲，这中秋过后 ，BA.5 的病例已经占超过一半咯，变做是主要流行的病毒株。另外，也出现第2例 BA.5 重症的死亡个案，是一个60多岁女性，伊无注过疫苗，快筛阳性了后，住院3天，有关是救不回来。高中以下学校9月开学，不过为12、8日开始，无过一人确诊，全班停课改组，以台大嘅无停课，然后当有确诊，其他的师生拿快筛阴性，都应继续上课。有时候很危险的时候，跟确诊者接触过，我会快筛。没有阳性，为什么还要在家里隔离？你筛阴性来学校就好了。学校拢加强校园防疫措施，因为中秋节过后，BA.5占本土个案比例已经过半，加做主要流行度。顶礼拜本土 Omicron BA.5 基因定数验出88例，北部45例上济，儿童青少年也验出15例，佮出现国内第2例本土 BA.5死亡个案，是60多岁女性快筛阳性3天死亡。前2周分别是4成上下哈，所以这也就代表就是说 BA.5这一周我们公布的数字确实已经超过一半，也就是成为我们的目前的这个主流的 Omicron 流行的病毒。
针对外界关心 BA.5 次世代疫苗审查进度，指挥中心表示，莫德纳甲 BNT 都按正在9月底提供紧急使用授权 EUA 审查资料，50岁以下青壮族群有机会会注到。我们收集相关资料有足够证据的时候，那得到专家同意的时候，我们就会来考虑这个族群的施打的安排了。在新冠本土疫情方面，10日增加25346例本土病例，中当中有44例，死亡有18例，其中一半死亡个案无做过疫苗。记者综合报道。疫苗采购案即马是烧来到台北市长的选战路。主席基金会执行长甘朴文最近接受媒体访问时阵表示，讲因伫咧买 BNT 疫苗过程捌受人阻碍。黄珊珊也跳出来讲，台北市也想要家己买，不过呢，唔是买无，是中央唔互你买。在这个过程当中，但市长也强调，绝对无可能去阻挡疫苗。面对着外界风声放映，主席基金会今仔日发出声明稿，特别感谢蔡总统和代志完毕。主席透露，去年要关疫苗，和政商界大脑劝阻。活动节台北市长参选人黄珊珊也表康，台北市府去年捌编列18亿预算买疫苗，拄着情形甲主席差不多济，只有一个关叫做中央政府的关。其实不是买不到，就是你政府要不要买。你们如果要赚钱，高端什么要赚钱没关系，谋财就好了。但是你不进疫苗，这叫害命。对疫苗最关心，希望疫苗早一点进来的，我相信我一定在台湾里面一定是数1数2。我是这个疫情的负责人，疫苗越早进来，对我越有利，对国人越好，所以我不可能去挡疫苗。但市长严正反驳，当疫苗讲法，反击黄珊珊讲话成过分，按伊自我检讨。疫苗采购案烧向台北市选战，主席也第2摆发声明，呼吁外界唔通做反政治化联想，佮特别感谢蔡总统成就这代志，强调被 BNT 感恩多方的支持甲政府协助。不过国民党蒋万安依然坚持疫苗采购过程有被阻挡。这就是你要相信慈济，还是相信民进党？就像之前你要相信台大，还是相信民进党一样。慈济昨天第一时间也出来还原整个采购的真相，就直指政府有人在阻挡疫苗。部分人士了哈，那利用这个选举，政治的这个情况哈，去做这些恶意的操作。我认为这个有把时序都混淆了，有一些这个造谣的这个情况。我想这很令人遗憾。疫情指挥中心也公布，当时 BNT 疫苗采购的时数，还原协助民间采购疫苗的过程。行政发言人罗秉成表示，疫苗是紧急授权药品，爱政府愿意提供免责承诺，原厂才可能同意卖予民间团体，进一步关乎政府。政府在为个人健康把关的前提之下，绝对无任何阻挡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国内对开始注这武汉肺炎预防社到今已经收到2万多件疫苗不良反应的救济申请，不过大部分的人拢也未收到这审计结果。国民党团今仔日就批评讲，照目前这审理的速度，恐惊爱审34年才审会了。BA.5继续传，台湾社区可能阁有后一波疫情高峰。指挥中心鼓励时代甲民众赶紧注第4档，不过要民众注完疫苗了后出现严重的不良反应，一直到9月份为止，全台有2万多人申请疫苗受害救济，不过真侪人就亲像等先生同款，到今拢无收到审议的结果。去年2021年10月16号施打 BNT 的第1剂，然后大概之后的第1个礼拜就反复有发烧、四肢红肿，然后有过敏情况。最后我的诊断是 Miss A， 截至目前为止到现在大概将近快10个月，我的受害之剂目前都还没有结果。疾管署官方说明，依法伫案件资料交整的6个月内完成审定。不过，如今案件大塞车，真侪申请人的流程停伫资料检核中。指挥中心捌回应过，预防注射受害救济审议小组 VICP 已经增加开会频率。不过，时代力量甲国民党最近几个月拢捌召开记者会来批评审议结果，是唔知影拖到当时。去年到今年8月11号为止，我们总共才审了993件，总共审的比例是不到5%。如果按照这样子的审查速率，不要算未来还有不良率的增加，
恐怕要审到34年之后才审得完。这个进程，卫福部以业务单位也不回应做理由，无做详细说明。因为疫苗的受害者伫赛后补偿的部分拄着困难，李干事建议讲，应该思考增加其他的救济基金等方式。那么未来会拄着预算或者是审议会议专家学者人无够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中共20大伫10月16日举行，开会地点是伫咧北京。所以因为最近疫情搁再爆出来，连北京在地大学、中学拢病例。当地政府也宣布讲，要进行3天2检检验的防疫措施。也因为中国一直坚持讲，着爱清零无病毒，致使中国国内经济真惨。有台湾去到中国开店的连锁餐饮业，今年顶半年拢是了钱。原定解封的时间一日到，不过铁门锁无开开。3万的中国深圳福田村的居民对政府无限期封城已经志在未调，做伙去街路要求解封。尾手区委书记出面答应讲，10月饭店街就会解封，再搁做2届核酸检测，才会抗疫的村民才离开。来了，环保部队来了。中国20大时间愈来愈晚，各地是加强动态清零的日头。20大开会地点北京。最近小连续爆出疫情，在北京化工大学2礼拜出现群聚感染了后，中央民族大学、附属中学、甲中国传媒大学也传出疫情。近期北京3所学校发生的疫情源头清晰，皆为境外输入，社会面外溢风险总体可控。为了预防疫情大爆发，北京宣布去北京的人到位了后，7天内袂当自餐、袂当自会。嘛袂当去人丁较密集的所在，而且3天爱做2届检测。除了北京，其他的省防疫嘛有案。一个伫重庆做生意的大商表示，为1礼拜开始，重庆已经展开常态化核酸的检测，1礼拜检测1届。也若受到防疫清零政策的影响，中国类似的经济嘛土。如果你是观光产业啦，还是饭店啦，还是这些东西旅游业啊，可能是会有影响啦。那其他的产业。整个目前来讲，社会需求面、消费面还是有的。因为中国封城清零的政策持续扩大，嘛连带冲击台湾去遐投资的业者。今年顶半年，台股上市柜餐饮股大部分是亏损。有风声讲，王品投资中国的事业是了3亿2300万，创新高的纪录。王品表示，受到中国一个所在爆发疫情的冲击，餐饮消费是拢冻点，影响王品集团顶半年亏损的情形。不过观察最近业绩的表现，中国的事业已经大大稳定，了钱的情形嘛无遐尔严重啊。记者综合报道。瑞典伫咧11举行国会大选，已经开93%的选票咯。执政的左派这个联盟含在野党的右派联盟，席次只有差3席，可能要等到14这大选的结果才会出来。用法律甲秩序咧号召，而且有新纳粹主义背景的极右派政党瑞典民主党，伊的得票数是大大增加，成做瑞典的第2大党。瑞典大选的开票之夜，瑞典民主党的竞选总部充满欢乐气氛。过去因为新纳粹主义别人至上的背景，在政坛和国党真气嫌。2010年勉强用5.7%得票率克入国会大门。不过在反移民加打击犯罪主张之下，今年提将近21%的选票，击败在疾病社会民主党30.5%的后边，超过中间偏右温和党的19%得票率，成做瑞典第2大党，已经开出了93%选票，显示高人气女首相安德森的社民党所领导的左派联盟，在总数349席的国会当中，提173席；温和党所领导的右派联盟得到176席，两大阵营差不多多。大选确实结果，高层爱等到14-15海外甲用家的选票全部统计完才能决定。Nu har vallokalerna stängt, men vi kommer inte få ett slutgiltigt valresultat ikväll. Jag förstår att många gärna vill ha besked så snart som möjligt och det gäller ju även mig såklart. Men nu så ska vårt stora demokratiska maskineri få jobba i god ordning.
无论最后是左派还是右派胜出，各阵营之间内部无共款的意见，会互新政府调组爱用一段时间。右派联盟的自由党就反对后，瑞典民主党的人接掌任何内阁职务，要求因伫国会内底扮演好支持者的角色就好。公司新闻王慧文报道。伫咧纽西兰发生冰圳的意外，船顶11个人内面呢有5个不幸过身，6个人有去救起来。地方的官员初步判断，迄当时海面是真平静，可能是海岸去弄到船才会发生意外。不过，这详细原因还在调查。空中画面显示，变气白船浮伫海面上，2只救援船马上赶到位。这事故发生伫纽西兰南岛上海岸圣地凯库拉镇一个海湾，拜六早起10点左右。这观赏船因为不明原因向变气，救援人员赶到现场时阵，看到有人坐伫变气的船顶，一手求救。警方初步研判，可能是去弄到，不过船身并无因为弄到出现破空。到底是弄到啥物？警方一时也无清楚。The information we have at the moment is that it appears to be a collision with what we don't know at this stage. 凯库拉镇镇长表示，迄时阵海上风景真平静，伊认为目前是海岸出现的季节，有可能是海岸不出水面的时阵，将船弄变气。Humpback whales coming through at the moment, yes. We have sperm whales that are resident. 发生事故的船只有11名乘客，因大部分是来自纽西兰受鸟团体成员。听讲这意外造成5人死亡，凯库拉镇的居民唔敢相信，因为过去镇上唔捌发生过同款的事件。It's just got to be a freak of nature sort of thing. They're big animals. They're the biggest animals on the planet. So if they move the wrong way, anything could happen. Or get scared, or it breached, or anything. So there's so many scenarios what could have happened. 专业人士指出，上海岸的船爱甲海岸保持50公尺的距离。这意外到底是不是因为海岸遮的河，也是有其他原因？纽西兰警方深入追查当中。公司新闻张慧敏报道。中国军机扰乱台湾的行为一直拢无停歇。昨国再派出2架无人军机，一台伫南部，一台伫北部，甚至北部一台咧，阁飞过着海峡中线，甚至有一种无人军机具备引导飞弹飞到遮的攻击能力。中国头一届一天派出2架无人军机扰乱台湾，国军表示11有发现到1架 BZK-007扰乱台湾西南空域，另外还有1架 KVD-001头一届破过北方的海峡中线。自从国防部初步公布对华无人军机扰乱台湾信息以来，有通讯侦查功能的 BZK-007初步含11拢出现一台，会当挂飞弹的中国现有上界大台无人机 TB-001初步出现一台，另外有攻击能力的 BZK-005中秋连假前2天连续出现，也有这个引导飞弹攻击目标的 KVD-001是头一摆来扰乱台湾。国军侦测到中共无人机进入我们空域的时候，掌握它的动态以外，也会提升防空飞弹的警戒姿态。那么，如果驱离无效，判定它对我们会造成威胁，那么就会按照程序实施接战的航机，并且依令遂行自卫权反击。中国解放军继续扰乱台湾，也向国防部明年军事装备设施养护费、甲军事装备设施费用超过368亿，创下历史新高，今年增加26%，若准甲2016年来比是增加96%，要到1倍。另外，根据着审计部的报告，到去年底，台湾领海海峡的测量工作只有完成27.67%。若准加上连接区海峡只有完成18.42%，到今年4月15为止，已经完成的资料当中有超过7成品质有问题，测量时间超过10年，也有超过6成。内政部表示，未来会甲海洋委员会等单位共同积极办理。学者认为，讲水文资料对国家安全和经济拢真重要，应该增加能量甲经费。台湾周边海域的这个水文调查，这是非常重要的，对于我们的就是国防。是关键，也就是我们的反潜作战，还有相关的这个布雷、反水雷行动。另外，由台船打造的海军头一架1万吨级的玉山舰，已经完成载台系统、加武器系统海上战术测试合格，会在9月30举办交艦仪式。记者综合报道。罗西亚拍乌克兰了后，就显挥东部卫星通信的重要性。这所谓部长邓洪今日表示，上任了后，目标就是积极推动低轨通信卫星的设备。那当到这大型灾难的时阵，就当摕来使用。按算要伫咧国内设700个点，国外设3个点，会先进行测试。
俄乌战争当中，俄国和俄军猛烈攻击，近来网络断气。好在在美国太空探索科技公司执行长马斯克提供非同步卫星通信设备，和乌克兰应保持军事通信甲防护。这代志好多上任的所谓发展部长邓峰未就启发。伊12日接受媒体专访时表示，上任了后目标就是全民数位转型，积极推动非公布卫星影响个人面对重大灾难的时阵，积极通信的需求。商用的这个申请，我们11月会开始接受这个申请了。商用还没有普及，我们也要抢先的在国内700个点，国外3个点先来测试。如果是有重大灾难发生的时候，我们不需要再去设定，我们可以立刻就切换到。邓峰强调，透过社会产业甲突发应变的发展，确保个人应运用这些数位工具过去较好。学者分析，非公布卫星这种低轨卫星是目前6G发展上讨论到的部分，因为移动性强。另外，亲像拄到山难救救，或者是拄到重大灾难，甚至战争阻断手机通讯，应透过这种直直上行的传输，资讯畅通。雷达一扫，他就会知道说哪个地方有人在用那个通讯，那也有可能就知道哪个地方有人，那可能之后就可能会被轰炸。如果说我们自己要去负责做这样子一个通讯的这个网络，其实相对来讲成本就会比较高，因为你要去打那么多卫星上去的时候，那就会贵。学者表示，目前非公布卫星发展较有规模的，除了马斯克的 Starlink 以外，也有欧洲的 OneWeb。台湾业界较有商业接触的，主要是 OneWeb。学者强调，若要借别国的卫星传达国家重要情报，至少要受治安甲国安的风险。按过要互非公布卫星通信保持清楚快速，前提就是数量要有够多，发展成本自然也袂低。记者综合报道。立陶宛官方进前有讲，自代立陶宛经贸代表处会伫咧9月开始运作。那安尼生，立陶宛经创部佮再派28人来到台湾，进行5天的深化经贸科技合作行程。外交部我们诚挚欢迎立陶宛的经济跟创新部的新任政务次长泽麦提斯，他率领雷射以及生技企业团访问台湾，让台湾跟立陶宛携手在尖端产业共创双赢，来强化台湾跟立陶宛的民主伙伴关系以及全球民主产业链的韧性。进前有风声讲，立陶宛驻台经贸代表处9月12日会挂牌运作，不过咱的外交部无正面回应。根据了解，立陶宛头一任驻台代表卢百利已经到台湾，等在隔离当中。另外，立陶宛经创部要带团来访问，目的就是要深化科技、升级产业等等的经济合作。咱的外交部也表示欢迎。伫咧中秋连假过后，今仔日的台股是开悬走悬，盘中捌起230点，落尾收伫咧14801点。不过进一步来看，这台股量能对9月初5到单，已经是连续几日天这成交量拢减少，拢伫咧2000亿以下。金管会表示讲会特别关注。盘面上，红记记中秋连假了后的第一个交易日，台股以大起127.92点开出，指数一路开悬行悬，盘中大起超过233点，徛就14800点关卡，收复初5、初10均线，中周期224点，收伫14807点，成交金额1814.73亿。礼拜五美股大涨，尤其是科技股，像费城涨了4%，NASDAQ大概2%。所以今天应该是补涨的机会居多啦，大家还是有点担心，比如说 CPI 礼拜2晚上要公布，今天晚上会不会拉回？所以说还是会有点担心啦。事实上，台股伫中秋节进前震动优惠周期线已经连3乌，今日劳动基金伫初八拨款70亿，逢价进场。也毋过进一步来看，台股的量能已经为9月初5的1913.14亿到12的1814.73亿，交易量数到新台票2000亿以下。对此，金管会主委杨天博讲，这需要关注。台股这段期间都受到美国升息跟全球通膨的影响，所以这个当然对资金的这个流动是有关系的了。台股有它的基本面，但是毋庸讳言的，整个美国的升息这方面还是会让国际的资金去做一个比较嘛。这个当然短期之内可能对资金上的动能是会有一些影响的。
另外，财政部公布8月全国税收1654亿，累计1到8月税收2兆2608亿，创历年同期新高。不过，因为股市量缩计报加上去年高基期，8月证交税141亿，年减42.3%，已经连续8个月减少。累计1到8月证交税1235亿，年减36.7%，是2002年网络小破以来上大减幅。记者综合报道。荷兰叫做机灵界奥林匹克国际机灵竞赛头一场比赛伫咧瑞士举行，咱台湾的选手雷洪岳参加外观步行创作这杯11拍出万定位摕到冠军，而且对手有这日本 Toyota 汽车和南韩三双的员工，伊摕到冠军的时阵也欢喜到流目屎。The gold medal goes to Feng Yulei, Chinese Taipei. 冠军得主一公布，大康欢喜甲大声喊，台湾国手雷洪岳提起中华奥会旗，骑上颁奖台接受表扬。伫国际比赛摕到金牌，雷洪岳激动大声喊，搁甲对手小揽，欢喜甲流目屎，大声感谢。很开心的，就是没有想到可以拿到那么好的名次，因为他们都是就是一些公司的员工啊，就是 Toyota 跟神州。虽然我们是竞争对手，可是我们在一些比赛下，我们都互相了解上，我觉得我们是很好的朋友。拍败风电三星员工等强敌摕到金牌。今年伊23岁，也是大科大学生，原本只有期名次上好，也就第3名。今年代表台湾出战有机灵界奥林匹克之称的国际机灵竞赛，伫外观模型创作这类摕到冠军。头一摆出赛就真出招，协助培训的罗法师也替选手欢喜，为国争光。原本是要在2021年的上海的这个世界赛来举行这个比赛，那后来因为上海的疫情还往后延了1年，也很荣幸能够有这个机会，第一个参赛的队伍就拿到这个我们的首面金牌。已经拖1年的2022年国际机灵竞赛，为初7开始，陆续伫15个国家举行。台湾代表队头一场比赛伫瑞士碧温进行，雷洪岳克服场地限制甲欠器材等难题，靠着点点的应对，头一战就胜利。接落来还有真侪场比赛继续进行，也毋望选手会当继续带回好消息。记者综合报道。有学者和保育人士伫屏东的后湾甲垦丁翕到张水爸为着要食这寄生仔，就甲寄生仔掠来牵石头。这也是张水爸头一届去互记录到，伊是安怎伫咧食寄生仔的。这学者甲规个记录发表伫国际期刊了后，一寡珍贵的画面也随引起正面的关注。手提寄生仔用来往涂骹的石头石，石一摆无破，就加石几摆。保育类张水爸伫屏东后湾掠寄生仔的珍贵画面，全互学者记录落来。都怀疑是不是有什么人为的破坏，甚至于是不是猴子把它给吃了。我一直想要把它找出真相，后来我架设的录影机竟然拍到了3只食蟹獴。那后湾黄淑芳伫垦丁青年活动中心附近成立的寄生仔快乐天堂，我2年定有大只寄生仔无看，也毋过喙壳甲残肢送甲规涂骹，原本就是互恶意破坏。想不到是有3大6岁的张水爸家族搬到附近，为了要食寄生仔，就因摕起来食。他在过去其实也有被记录到敲这个淡水的螺，是在东南亚。那有一些其他虻科的动物在非洲，他也有敲这个剧毒虫，发现敲寄居蟹倒是头一次。掠寄生仔体型上大，会当到垒球大细，天条不济，想袂到会成做张水爸的食物。这项发现经过科家hen研究了后，发表伫国际期刊引起关注。张水爸主要吐生地伫高科溪流，学者也观察到最近有部分张水爸因为河川整地往下去挖进。食蟹獴原本栖息的溪流都被河川整治，所以导致他们在溪流旁边能吃的东西变少，他们只能往接近城市的地方去移动。市郊又有人养鸡，就是食物的来源。张水爸挖进城市，就惊发生落雪、气候业着伤的状况。加上张水爸会惊人，那民众发现因的踪迹，会当通报农业局处等单位处理，尽量卖擅自惊扰。记者综合报道。但年秋天拢会飞过台湾东部，要飞去东南亚的赤北鹰鹰跳鸟。这已经是一批一批飞过东部的山区路，而且也有民众翕到讲，这麻叶鹰甲鹰跳鸟做伙飞的画面。
规定的赤白鹰飞过台湾东部，甲伊欣赏鸟的鸟友，甲卡梅拉上好准一直翕相。哇，好多！顶礼拜台东野鸟学会会员，就观察到北岛的毛是红色的赤白鹰开始飞过东部，有的会为树林内底飞出来，豆豆对气流愈飞愈悬。毋过大部分对气流飞，会因为气流一个仔飞悬，一个仔飞低，数量一个多，看起袂输是规层伫空中飞。12还佫有鸟友拄好观察到嘛是猛禽的食蛇鹰，甲百外只赤白鹰做伙伫飞真罕见的画面。很兴奋，突然就飞来了一群，对，然后它就一直往上盘旋上去。每年9月主要看的就是赤腹鹰，那这个赤腹鹰呢会从韩国或中国东北方南迁经过台湾，然后飞到菲律宾吕宋岛的地方去渡冬。那通常赤腹鹰在过境都是比较大量的出现。赤白鹰是细型猛禽，红列做是二级保育野生动物，即马伫树林内底，可能会当观察到因找物件食的行为。毋过鸟友上界想要看到的，都是规定的赤白鹰对气流飞，看过规层，人讲是鹰河甲鹰条的景象。台东县野鸟学会讲，所落来这2礼拜，拢有机会看到济赤白鹰飞过台东甲垦丁。记者综合报道。台南七股是乌面大飞飞来到台湾过冬的所在，不过这个时阵，这个七股四界拢是太阳能光电棒，规片的光电棒所互这个社区面貌规个破坏了，甚至有一部分的光电场就起伫咧社区当中真晚徛家，影响到居民的生活空间。台南七股盐山真出名，嘛是乌面腊杯顶顶水饺的产地。不过现主是七股四季拢是太阳光电板。像现在我居住的地方旁边就有水田，我在晚上我都可以听到他们叫的声音。那如果光电板继续这样子盖下去的话，我想我可能很快就会听不到这些鸟类晚上觅食的声音了。根据官方统计，目前台南市是全台湾光电板上侪县市，其中七股阁是台南市上侪区，10%的土地顶悬拢是光电板。17个在地少年人就安尼成立七股监督光电青年联盟，因12特别上北到立法院召开记者会，希望政府重视。中央政府定出来的2025年光电的建制目标其实是20 GW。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光一个区，光一个行政区来看的话呢，我们就占了大概20 GW 的1/20。所以其实是我们现在其实有非常高比例的一个光电建设面积，其实是站在同一个行政区里面。这几年真侪少年人登去故乡创业，希望用七股的美食甲美景来推测观光。不过规片的光电板却把社区的面貌破坏了。部分光电厂新建在社区之中，紧邻住家，造成居民生活空间及视觉上的压迫，影响渔村社区的景观，冲击游客来访的意愿。呼吁政府光电建制应该有整体的地景冲击评估，并在聚落及住宅的周遭设有缓冲带。针对七股少年人的诉求，经济部人员局表示，现主市光电案因拢会做环境甲社会检核，而且刷落来七股的渔电共生专区，限制干那5%的土地会当起光电板。记者林世豪、谢桂林综合报道。槟榔县长潘明安的7大兄潘贵埔投入一届车城乡民代表选举，初在暗时去到车城福安宫拜票，刷拒绝人为民众邀请伊做伙来啉酒，该拒绝了后呢，对方真生气，所以用一个美女的杆仔甲伊牵到伊的面甲目睭，害伊受伤。虽然这被害者无愿意提告，不过警方呢也依照着社会秩序维护法，甲这2个人移送法办。台顶唱歌唱甲真欢喜，台卡煞有人起脚动手。初10这天，屏东茶城福安宫庆祝新明的圣诞，举办歌唱比赛。参选乡民代表的潘贵埔去现场致意，不过因为拒绝甲2个民众食酒，尾手煞受伤。我根本不知道他要砸过来，所以刚好直接命中左眼。潘贵埔讲，迄天因为爱塞车，所以袂食酒。不过其中一个民众煞摕秘鲁管啊，为伊的面甲目睭割落。潘贵埔虽然是袂提告，不过警方也是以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甲2个人送办。不过强调讲，这个事件甲选举的纠纷无关系。民代走行程，加减拢会拄到较热情的民众。高雄市议员林有凯做3年外的议员，是无拄过硬爱伊食酒的民众。不过，伊之前捌学过防身术，有一套保护家己的方式。教练有跟我们讲说，如果是投轰拳都不用担心，但是如果对方一旦他要拿出
任何的武器，你就先退3步再讲，这个也是基本的一般的应对方式啊。头一届投入选战的台湾基进党议员参选人刘柏荣，经过走基层的经验嘛袂少，若拄到无理性的民众，都会换一个话题，互气氛较好咧。不同的选民，其实我们都还是会跟他们说，我们希望的就是帮地方做事。那只要你觉得可以给年轻人机会，愿意相信年轻人，那就把票投给我。大家近距离面对选民，加减会拄到爱食酒的场合，无共参选人都有家己因应的方式。不过原则要是爱做好防疫，而且袂当食酒塞车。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互偏向身心障碍时代会当加减出来运动，中华民国青少年运动协会伫家己东州举办陪伴比赛，这项活动今年已经是第2届了，参加人数300多人，嘛比去年佫较侪。身心障碍时代伫陪伴教练的指导之下，大家人拢爽了真欢喜。家己县东石乡针对身心障碍时代举办陪伴比赛，或时代嘛有运动比赛的机会。每个人的身心障碍程度、退化的程度都不一样。我们在看这件事很简单啊，有的手部功能受限，对他是很困难的。这项比赛伫东石乡已经举办第2届，这届来参加的人嘛比去年佫较侪。中华民国青少年体育协会表示，偏向身心障碍时代真弱势，所以才想要投入资源来到这。我们办的这场活动，其实给他们呢，真的不是只有在金钱方面啊，或者是在很多物质上面，而是让他们觉得他们可以走出户外来，然后我们呢，也给他们最大的一个陪伴。目前家己县有影身心障碍手册的人大约有3万多人，占县内人口7%。家己县站长自强协会表示，身心障碍人骹手退化的速度比一般人佫较紧，希望会当豆豆来增加活动的举办，互身心障碍时代培养运动的习惯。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南投陆国小半天出产真侪竹仔，即摆有社区课程配合明年是兔仔年，就邀请在地老大人做伙来编一只竹仔做的兔仔。若要鼓励这个时代出国行大，也要把这作品摕来践踏社区。老大人认真地拗竹仔，把竹仔固定到绑好的铁架顶面。详细较看，好亲像是兔仔的造型。而且有的徛咧，有的拍咧，拢无啥共。做只兔仔咪真困难嘞，无做。这个乡村的美化有真大帮助啦。社区的成员，大家合作来创造这个社区的美景。南投陆国小半天之大出产真侪竹仔，因为是在地人食青的产业。即阵嘛带来观光，因为明年是兔年，顶拿竹风甲河雅这3个村的社区课程，专讲互老大人亲身动手，用竹仔编做兔仔。若是要互时代愿意出来外口行打、叮当金马，嘛要用因的作品，甲社区增塔好佫较水。用竹子去做一个串想，然后因为因应明年的兔年这样子，所以编织竹编兔子，邀请3个社区的一些长辈来一起来制作，这样子我们一起为社区制造出一份力。那我们会搭配我们的高架桥，那点灯的仪式的时候，我们会在那边做一个成果展示。那未来也会放在石马公园。社区长辈咧做竹编的过程，看出来是足认真，嘛做甲真欢喜。而且这挂作品会放伫咧石马公园，嘛互因足有成就感，真期待未来的展览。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基隆到新竹对23度到29度，苗栗到云林对23度到31度，嘉义到屏东对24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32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6度到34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